7图出来的那一刻，我以为我再也无法以校霸之名召唤远古神器了。可谁又想到，得到了14级加强，精致弹头可以和空心弹头合在一起。那这样的 DBS 配上天赋，印证了什么叫做真正的远古神器，毁天灭地。虽然我现在还没有精致弹头加空心弹头的 DBS， 但我有这种类型的12K， 我相信当我拿到 DBS 的时候，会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先来到学校，以最快的速度将 BOSS 刷完，然后就可以开始等人来了。7图虽然出了，但根本不影响我这个打法赚装备的绝对速度。这边是等到人了，我们先不要漏脚步，有2个人了。这边等这个人上来，我们直接2枪带走。还有一个，我们这个时候得把投掷物往他的箱子后面丢，把他走位给逼出来。这个虽然不是远古神器，但也算半个远古神器了，叫半步远古神器。我们不用慌，直接干拉。这个时候不要着急，先回去打个药。他队友也是在前面救他，我们直接拿神器过来打。一个6包还行，这里3个6级，显然是打过架的。然后又听到个脚步声，但不知道他在干嘛。说实话，这个包有把精妹，他那个包就爆紫了。这一把校霸2号位，依旧去学校赚装备。纵使7图出来，我赚装备之突击仔赶紧滚去重开这个打法，依旧不会过时。我们直接压住他打，这波竟然让他跑掉了，这都没打掉，有点可惜。听脚步，楼梯这里下来一个，一枪打头带走。头顶个 BOSS 我们先给他打了，不然后面会很麻烦的。这个半步远古神器打人也挺快的，说实话。哦，是 BOSS， 不好意思。听到楼梯口上来一个，我们找机会过来打一手，直接给他几枪，有点水，不过不影响我秒他。来不及了，直接拿喷子，直接轰2枪。刚刚那2个爆紫，现在这个肥了。给他补了以后，也是发现爆了个红，可以。队友也是分了个火给我打药的机会，精致妹控加6甲可以。到后面他队友也是跑了，不知道去哪了。这个赛季因为机枪天赋的出现，又出现了一把远古神器，精致弹头的精致 G3， 精致弹头的精致 G3 和精致弹头的 DBS 算远古神器。这2把枪如果在此基础上再加一个空心弹头，可以叫做远古神器巅峰。这把遇到了粉丝，我跟他们讲我没素材，所以说你们应该不会怪我找演员当个素材吧。虽然是演的，但是你们都知道这个打法主要是赚装备的，他们这个点是打过架的，所以说包是很肥的。我们待会儿看他们包就完了。哇，牛逼！你看，全是6甲，全是6级装备。牛逼！这里还有把精致12K，根本减不下呀。后面来了个突击仔。你是我粉丝吗？那精致弹头的 DBS 叫什么，兄弟？你知道精致弹头的 DBS 叫什么吗？远古神器。好吧，这些东西都给你的，兄弟，你拿着，我走了。好嘞。算了，都给你吧，兄弟，你过来一下，房间里进去，房间里，你拿一下，我把你队友打了呀，我怕队友抢你包，给你队友打了 ，OK， 你自己走吧，我给你队友打了。视频的最后呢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吧，兄弟们，感谢。